大家好，我是明白。这节我们来看环境配置。这节主要有两个方面，一个是安装，一个是使用。我们先来看安装。安装的话，我们需要安装两个软件，一个是 Chrome 浏览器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谷歌浏览器，再一个就是 Webscape 这个插件。谷歌浏览器的下载，如果大家通过百度之类的或者官网可以下载到的话，那就自己下载一下。如果不能的话，可以扫这个二维码，然后回复关键字 Mac 的话，回复这个 Chrome Mac；Windows 32位的话，回复这个64位，回复这个。如何查看自己的 Windows 的电脑是多少位呢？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这个链接，将这个拷贝，然后到浏览器里面。然后粘贴，这是一个百度的一个经验，大家可以参考它这个教程查看一下。然后 Chrome 浏览器下载好以后，Chrome 浏览器的那个安装就和我们安装 QQ 之类的是一样的，直接双击安装就可以。然后我们再看 Webscape 安装有两种方法。第一种，我们直接复制这个链接，然后到这个粘贴到浏览器的地址栏里面。这种的方法需要我们的电脑可以科学上网。我先将我这个 Chrome 给 remove 掉，给卸载掉。好，大家这块如果没有安装的话，会是这个界面，它会有一个添加至 Chrome，我点击。然后它会弹出一个框，问我要不要就是添加，我点击按的，那它就会过一会就会，好，已经安装好了。安装好以后，这块会出现一个图标，类似蜘蛛网一样的，但是点它它不会有什么就是具体的操作，这就表示我们已经安装好了。我继续卸载掉。我们讲第二种方法，如果我们的电脑不能科学上网的话，我们大家可以使用第二种方法，下载 Webscape 的安装包，也是扫码回复这个关键字 Webscape。下载好以后，这个安装方法和我们安装平时的软件不一样，我们复制这个地址，然后到浏览器中粘贴，然后回车。我们会到达这个界面，这就是浏览器。如果你安装了一些插件的话，它这块会有一些列表。如果你没有安装过插件，这块应该就是空的。我们将下载好的插件，我找一下，这个是我刚才已经下载好了，提前下载好的。我们直接将这个拖入到这个页面。这个页面一定要是我们这个绿颜色的，我们只把这块复制到浏览器里面粘贴，它会到这个界面，一定要拖到这个界面，它才能正常安装。大家看一下，我把这个下载好的这个我拖到这块，它会有一个 drop to install 的字样，然后你出现这个字样以后，我们再松手，我们松开，看它同样出现了这个。就是安装的提示，我们点击，我们先最大化，然后我们点击 Add，看它也会提示安装成功，这块也会出现一个蜘蛛网的图标，这就表示我们现在已经 Webscope 已经安装成功。